好，谢谢医生的解说。那很开心今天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我在使用单拉妹解决一些临床问题的一些经验。不过就是一些比较简单的经验分享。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我们都很欢迎最后就跟大家做讨论这样子。好，那首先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目前是这个花莲慈济医院神经中心的主任。那我本身有两个专科医师，一个是神经内科，一个是老年专科医生。所以今天来提的这个高龄的议题，应该可以给大家一些，就是希望可以给大家一些帮助，这样子。那我去年运气蛮好的，我们团队拿到了这个实证竞赛的1-2铜的成绩，我是他们的教练，这样子。那我们也在就是教育的领域有拿到一些奖项。那其实我在实证的领域大概做了教学2年。那我们其实这几年一直在做一件事情，是这个线上混成的这个讲座，就是希望透过网络的这个方式，然后让大家的学习没有障碍。跟今天这个就是大辣妹的这个概念其实是蛮像的。我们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在家学习，在医院，在任何地方你想学的地方可以学。那也希望今天的讲座可以给大家一些收获。好，那一开始我想跟大家做一下互动。那大家可以扫这个 QR code 的连接，或者是你直接使用 Slido 去搜寻这个参加码。那我现在帮大家切换一下画面。好，那你现在会看到这个荧幕，你也可以扫现在左上方的这个 QR code。我刚跟医生确认一下，现在画面有到切换到这个就是QR code 的画面跟一个问题有，上面没有问的，请题。问你 OK？那大家可以扫这个 QR code 开始回答这个问题。那会问这一题，主要是我想要知道今天的这个听众的这个分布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那等下可以稍微根据大家的状况去调整一下说明的内容，这样子。我们稍微等一下大家，因为大家可能第一题操作会稍微慢一点点。我刚刚看大概线上有100多人，我可能会稍微等一下。那等下我总共问大家四个题目，总共答问大家四个题目。那包含最后一题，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现在很火红的这个人工智慧 ChatGPT，我觉得大家可能已经开始在使用它，甚至有使用它在查询一些资料。那我等一下会跟大家讨论这个问题，而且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需要我们医疗人员去注意，因为ChatGPT 到底它怎么被设计、怎么被使用，跟它怎么对我们临床上有帮助。等一下只会稍微提一下下，不过我觉得给大家一些思考。让大家想想看，说到底 GPT 要怎么来帮助我们？那丹娜妹在有 GPT 的时代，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等下我会跟大家做一点讨论。看起来大部分的听众都是在这个实证的年资大概是2年以内的，就是可能接触实证时间稍微比较短，所以我等下讲丹娜妹的时间会稍微慢一点点。我跟大家讲，就是丹娜妹到底要怎么用，然后它到底我自己在使用上有哪些重点，会分成三个重点跟大家说解析。好，那第一题的部分就到这边。那我来问一下大家第二题，我想大家问大家第二题，请问你就是在搜寻文献的时候，哎，医生有看到第二题吗？没有。哎，等一下哦。我重整一下，人有点多，他有点害羞。让我重新看一下哈，哎，有了，好，现在大家画面应该到了第二题。第二题，这一题在问大家说，就是，哎，请问你搜寻文献的第一个步骤是什么？Google，DynaMed，Google，好。大家等一下就是填完题目之后不用离开那个画面，它自动会跳第二页，它自动会跳下一题。这个算做一下市场，帮忙做一下市场调查。其实大部分人都是使用 Google，我包含我自己在某些题目如果还不是很确定的时候，其实我也会使用 Google。我使用 Google 其实遇到一个问题是，我会担心这个东西的可信度跟就是到底可不可以被我相信？那 UpToDate 好像据我知道，它的遍布的医院比较多，所以蛮多人使用 UpToDate 的。PubMed 我倒是会建议，如果你是使用 PubMed 当第一个步骤的，我会建议你可能要稍微想一下，
就是你的搜寻逻辑到底会不会遇到一些障碍？因为 PubMed 如果直接做搜寻，有时候常常关键字 key 进去之后，你会遇到很多很多的问题。所以我还是会建议说，你在搜寻 PubMed 前，不管你遇到的是背景问题或前景问题，你都应该从比较可以被信赖的 Dynamic 跟 UpToDate 开始做搜寻。等下我会稍微提一下，其实 Textbook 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其实我最建议学生是用 Textbook，因为 Textbook 有一个很合理的架构，那个是比较可以让大家有就是些可考以试参者考。可能会就是，好，那现在应该会切换到第三题。奇怪，今天的切换速度有点慢。好，请问你在上课之前，你有用过 Dynamic 吗？好，看起来有一半的人都有用过，那有人没有听过，有人只用 UpToDate。OK，应该有6成的人有用过。最后问大家最后一题了哈，最后一题，最后一题我觉得是今天最有趣的一题。大家觉得最就是 ChatGPT 现在很红嘛，对不对？你觉得它未来会取代 Dynamic 吗？或者会不会取代 UpToDate？因为大家比较多人用的是 UpToDate，就是这种次级资料库，大家觉得？会被取代吗？我觉得第一题的答案其实是蛮真实的状态了哦，就跟大家某前面有一题，大家其实也都知道，要找 Dynamic 找 UpToDate，可是很多人一开始用 Google。那 Google 现在的角色，我觉得以后会被 ChatGPT 取代，可能啦哦。那不过等一下要跟大家讲一下，ChatGPT 有一些逻辑，其实你如果做这样的搜寻，其实是有一点点危险的。那可能要小心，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个交叉的验证？好，那谢谢大家的回馈，我有把那个内容切回我的 slide。那我这边想跟大家讨论一下，就是到底 Dynamic 跟 ChatGPT。差在哪里？因为刚刚其实蛮多人觉得 ChatGPT 以后可能会，因为其实可以自己查嘛。为什么我要它可以自己产生？为什么我要那个？那我帮大家分成这几点。其实 Dynamic 它是一个次级资料库，它其实是有专家审核的。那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这个 ChatGPT 的这个基本逻辑。那其实我有稍微做一点功课，它其实是一个说是文字探勘或文字接龙的一个东西。它其实是透过演算法去计算说，它出现 A 这个字之后，下一个字我要接什么。那它其实来自于这种开源资料，简单的说，它最常被使用的资料叫做 Wikipedia，哦，就是那个维基百科这样子。那很多资料是来自于维基百科，来自于 PubMed 这些开源资料库。那不过它就有一个问题，就是它有可能也会参考很多网站上面的资料。那如果它的网站资料里面有错误，ChatGPT 可能就会被污染。当然说这个其实是不一定会是错的，不过可能在使用的时候需要做一点。审核的时候，所以如果你要使用 Dynamic 的话，我其实它 Dynamic 其实是一个比较有效的搜寻。如果你这个疾病很确定，或者是处置很确定，或者是决策你到底要怎么去跟病人讨论，使用 Dynamic 其实是比较好的。那 ChatGPT 呢，我觉得它比较适合使用在你现在还不太确定问题是什么，你想要跟他讨论，可是你大概有个概念了，那或者是说你有一个很庞杂的东西，你做一个资讯的整理。那 Dynamic 的使用，我觉得疾病导向会是一个很大的概念，因为你关键字已经很确定了。或者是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的是，你可以从专科，你可能是一个外科的专科护理师，或者是你是个内科的专科护理师，那你可以需要从专科别去讨论这个。我觉得从 Dynamic 是一个不错的东西。那 ChatGPT 它主要的东西是拿来做逻辑推演的，它是拿来做去你给它一些资讯之后，它去归纳、去推演说到底是什么。而且它的好坏其实跟你指令下的好不好其实很有关系。所以现在很流行说，你要怎么下指令 ChatGPT 才会听话？所以其实这个才是它的关键所在。所以其实 Dynamic 的话，我们怎么用呢？通常是拿来说，哎，你怎么去诊断它，或者是你怎么去做分级？那 ChatGPT 比较，我觉得比较像是做去芜存菁。你要先给他一些东西，你不能就是直接问他问题，回答东西，他有时候会答错，那还蛮容易出现的。那临床上还蛮多人拿来做这个病例重写的，就是可能中文写的英文，或英文写的可能是台式英文，把它重新写。
那时间我觉得是我们临床人员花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我觉得相对于 ChatGPT 来说，DynamicMate 可能花的时间会比较少，因为通常你关键字很确定，你想要解决问题很确定。ChatGPT 其实比较多的时间，你可能会花很多时间等它，或者是你会花很多时间在找你的问题到底是什么。那 ChatGPT 如果大家知道的话，其实它是会被你前面的问题污染的。你前面的问题如果问得不好，跟他一直做讨论的话，你后面的问题的品质，其实答案的品质会越来越差。哦，这个算是一个。另外的问题，因为这个问题在这过去一两个月一直被提到，我也在想说，到底 DynamicMate 之后会不会被 ChatGPT 来？如果我们的逻辑是，就是有被审核过资料库跟没有被审核过资料库，我觉得 DynamicMate 要被取代的机会应该是蛮低的。可是如果未来 ChatGPT 它跟 DynamicMate 买这个资料，或许大家在使用上就可以更方便这样子。好，那今天回到今天的主题。今天的主题呢，我们是要跟大家介绍我自己在使用 DynamicMate 的三个比较常见的情境。那我把它分成三个重点。第一个是这个，我们怎么去认识一个疾病，那或者是诊断、治疗等等的。那治疗其实会是这个诊断就是疾病的部分很重要一件事情，或者是甚至我们可以更前端做到筛检，这也是很重要一件事情。那最后其实我们要怎么评估治疗的成果，也是我们很好奇的。有很多疾病就有很多的量表，我们不知道怎么查。我们要怎么透过 DynamicMate 来知道说这个东西大概要怎么去知道？好，那首先是这疾病认识的部分。那如果大家对于疾病认识，我觉得大概可以把它分两种，一种是你已经很确定这个专有名词，就是说这疾病的名字是什么；那另外一个是某一个专科，你可能是这个专科的专科护理师、医师，或者是你在你是医学生，你跑到某一科去实习，那这个你在 DynamicMate 上都可以拿到相关的资料。那专有名词，比如说像老年医学、高龄医学很常讲到的衰弱症，叫 frailty。那你如果这个关键字 key 进去之后，你就可以很容易得到资料。或者是你现在想要讨论的是这个高龄医学、老龄医学的这个资讯也可以。那我等下跟示范给大家看。例如，那首先是讲这个专有名词以疾病别来分类的部分。好，那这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概念，就是这个叫临床衰弱量表，也就是这个 frailty scale。大家可以稍微把这样稍微有个概念，或者把它截图起来哦。那我简单把这样子的一个量表，它是分成九个等级，我把它再次分成绿的、黄的跟红的这样子。那绿的其实就是一个很健康的老人，他可以自己走路。那黄的部分通常是一个需要拐杖，不管是单拐杖或者是双拐，或者是他需要别人扶着。第七级的严重衰弱其实就已经他没办法走路了，一定要轮椅推着。那八是长期卧床，九是在半年内会死亡，所以这个是临床衰弱，其实它会有的这个一个概念。那等下会稍微讲一下这个，在我们怎么去从 DynamicMate 里面去找到这些东西。那如果我们用关键字 frailty 去 key 的话，其实这就是 DynamicMate 的页面。那我觉得它有个设计蛮好的地方是，它在左边它有一个很清楚的 section 的部分。这个 section 其实跟一个东西有点像，跟课本有点像，它可以帮助我们说。去找到说关键的讯息在哪里哦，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是就是帮助临床人员蛮快的地方，我可以很快的点到它到底重点在哪边。那我也可以找一些相关主题哦，或者是现在疾病的概论到底是什么？那流行病学会是大家就是常常会被问到底多少人有这个病，这个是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哦。那治病机转也几乎是很多时候被问到的问题。那到底有哪些？人可能是这个 frailty 有哪些症状可能像的？那诊断的标准几乎是一定会被问的问题。如果我们早一点发现，如果是做筛检，这也是很常见的问题。预防那是筛检之后一定要做到的事情，处置这个一定是就是治疗啊，跟如何去介入，其实都是知道需要知道的问题。并发症跟预后，特别是这个预后，其实对于我们这个 outcome 的设定上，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有些时候会讨论到这个品质改善的问题。那 guideline 跟 resource 这个是我觉得它蛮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它的这些参考资料到底是来自于哪些指引，或者是它进一步有哪些 review article。我觉得这个是这个资料库本身设计很重要一个点，因为我们在参考的时候，其实都希望说来自于某个 guideline，来自于某篇的文献。其实它这样子整理出来，对帮助我们蛮多的。那这个其实是给病人的一些资料，其实也可以就是有一些 PDF 可以下载。那它会有很清楚的参考文献，那它整理的格式也是比较友善的，也可以透过很快速的超链接连到那一个文献。好，那我觉得它这样的设计有一个概念，就是它是一个知识的架构，它其实可以让你很快的找到你想要问的问题到底在哪边。我觉得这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件事情。
那或许有另外一个方法，如果我们从实证角度来讲这件事情的话，就像刚刚讲的，就是有些问题是背景问题，有些问题是前景问题。背景问题，我们等下会稍微讲一下什么是背景问题。哦，那这张表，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把它截图起来。那等下我主要会讲的是背景问题，因为通常会使用到 DynaMed 或的通常会是背景问题。不过我想要提醒的是，前景问题很多时候其实你需要去做背景问题的确定跟探索，你才知道说到底这个是不是一个真的前景问题。哦，所以我等下只会讲左半边的部分。那左半边部分其实背景问题有哪些？通常像我们临床上遇到的生理、病理、药理，这个是常见的一个东西。那什么时候用到的是，就是你对于这种这个疾病本身的基础知识是一头雾水的时候，那你就会需要用到这个刺激资料库来讨论。那这些基础其实是我觉得最来自于课本，其实是最好。那有一个像课本的资料库，像 DynaMed 这样的设计，其实也是蛮不错的一个。的结果这样子，那通常就会使用在这个怎么诊断跟疾病的严重程度来说。那有一个特殊情况是特别需要注意的，是有一些看起来像前景问题的，其实是它有可能在指引里面被写到，它其实说实在话，它算是一个背景问题哦。那可是通常我们可能不一定有找到，或者是你没有找到一个很完整，比如说 A 药跟 B 药相比，这个比较可能已经在指引里面被清楚写的说，其实 A、B 之间已经没有什么好比的，A 就是比 B 还要好。那这时候其实它算是一个背景问题，可是你没有办法很快的找寻到的话，其实，在 DynaMed 里面是有这样刚刚的像那个 reference 或者 resource 那边，其实它的这个设计是可以帮助我们去找到这些背景问题，把它很快的把它找出来。好像这个是如果我们讨论到这个衰弱症的话，它就是会有一个 overview。那像这个 overview，它其实是整篇文章的一个重点。他就会讲到说，哎，像衰弱它是什么样的问题啊？它的盛行率大概是怎么样啊？哪些的这个危险因子可能跟这个衰弱症有关？我到底要怎么去介入？所以它的 overview 里面会不会出现整个章节的内容？其实可以很快的让你知道说整个重点在哪里。哦，那像大家一定会问到说，那这个疾病怎么诊断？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像衰弱其实就是一个身体功能没有办法承受目前有压力的一个状态。比如说，一个老人突然跌倒了，他。跌倒之后，他没有办法回到本来可以走路的状态，因为跌倒这个压力事件，他没有办法克服。这其实就是一个衰弱症的一个概念。那当然很多细节，我这边没有要跟大家特别提，不过大家可以从这样的内容，其实很快你就可以知道说，衰弱到底是老人医学常常讲的衰弱到底是什么东西。好，那流行病学几乎是通常会被问到的问题，像这时候就有写到，哎，女生65岁，那盛行率大概长怎么样？那这边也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地方，是它会有这种 study summary，那它会去把这一篇的重点、标题跟它的出处都写出来，它也把这个它的研究设计的方式写在这边，你可以很快的确定它的证据等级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证据等级。如果你很好奇细节，你可以把 details 打开，把它的那个帮你截取到关键讯息，把它打上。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一个设计。好，那你也可以从这边看到一个危险因子有哪些，这一样有一些 study summary 的设计。那当然，流行病学上也会看到共病，就是这些老人、这些衰弱症的病人有哪些常见的疾病，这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也是它通常会包含在里面的东西。诊断标准就是我们要怎么去诊断这个衰弱，这个也是它有涉及到的。那像衰弱症常会提到的肌少症，它这边也有做整理跟讨论，那它都有 reference 在这边可以做。要做内，都做提示这样子。那我们这样的疾病其实非常非常的多。那我们到底要怎么早一点发现？筛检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像这边有特别提到一个关键字叫做 comprehensive geriatric assessment，这叫周全性评估。如果你有遇到老年医学病人，其实很常会听到这个周全性评估的这个字，那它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超连结的设计，你可以直接点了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看这个。就是周全性评估到底讲的是什么样的事情？其实对于你对于这个学问不清楚的地方，其实蛮好。好，那像这个它有筛检工具，其实这边就有这个临床衰弱量表，那就是我刚刚给大家看的那个1到9分的那个量表。哦，那其实它就整理在这边，那其实你可以很快的知道说我到底临床上要怎么去发现这样的一个病人。这也是刚刚的这张图，那就是帮大家整理成这样这个图的样子。所以你今天如果有来听这个课，你大概对于这个衰弱有个概念，就是哎，老人家其实是可以分这9个等级。那你这样子的等级分了之后，你比较知道说这样子的病人要怎么去处理。那现在高龄医学几乎都在这样子把老人做分类，我才能知道说这样子的病人要怎么样去处置会比较好。
那中间其实实证医学很强调的是这个讲这个证据强度，不管是讲证据等级或讲证据品质，它都是一个决策的关键。那 DynaMed 其实有个设计，我觉得还蛮好的，像这个疾病筛检这边有个 DynaMed Level Two，虽然说这个跟我们的 Level Evidence 其实没有办法相直接对在一起的，不过它的概念它会把它分成三个等级，一就是证据很强，二就是有研究的内容，但是还没有办法到很强的证据。三就是一个可能是案例报告的内容，你大概可以从一二三去做，在临床上做一个比较快的区分。哦，不过这边还是要稍微强调一个观念，是证据等级跟证据品质其实不太一样的。理论上，如果我们真的要用在病人身上的话，应该是证据品质才是有办法直接用在病人身上，也就是 grade。不过很多时候我们都会从这个证据等级去做初步的区分，也就是研究设计的内容。哦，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这个是CBM 的这个 Levels of Evidence，当然你可以从它是临床研究、观察性研究或者机转从去区分 Level One 到 Level Five。那简单帮大家复习一下，Level One 就是这种随机对照做成的 SRMA，那这种就是 Level One 的 Evidence。Level Two 的话就是 RCT 或者是观察性研究，可是它效果很好，它的 Real Risk 可能是大于二或小于0.5。那 Level Three 就是观察性研究，可是它是比较效果没有那么好的哦，没有这么显著的。Level four 的话就是 case report 或者 case control study，那 Level five 就是临床的机转或专家的意见。那这样子的内容其实说实在还是有点多，我到底要怎么记会比较好？我提供大家一个速记吧，就是其实 Level one 大概就是统合分析，有很多资料把它统合在一起。Level two 到 five 就是它是单篇two 到 four 就是一个这个单篇的研究，它是不同的等级。那五通常就是专家猜的或者是一些动物实验等等。那跟 DynaMed 的 Dyna Level One 到 Three，其实大概就是Dyna Level One 就也是 Level One 的概念。那不过二到三就没有办法很明确的做区分。不过我觉得到底它是哪个等级，我们如果有时间，我们可以仔细的慢慢看。如果我们临床上只是很快要使用的话，那个 Dyna Level、DynaMed Level 或许我们可以稍微参考一下它的 Level。其实它跟很多 Guideline 一样，很多 Guideline 也会有不同的就是评读证据等级、证据品质的东西，我们也是类似这样的概念可以做一个参考。对于临床来源，我觉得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工具。好，那再来就是，你也可以参考这个专科的知识，像高龄医学有一些专科的知识哦，所以你可以从 DynaMed 这边有个 specialty 这个地方，你可以从这个不同的专科去找到你相对应的专科别。那它有一些题目，你可能会好奇，像我这边就点高龄医学，那高龄医学这边就有很多很多的题目，例如说它有讨论到老人家便秘啊。老年周全性评估啊，这个是很常见的一个字哦。老年谵妄可能在住院中发生，或者是在一般的情况下发生。那也有这种失智症的评估。那像他其实也有把失智症评估整理类似成这样子一个表单，我这边有个表给大家做参考。像他就很强调说，失智症很强调要去把病人做功能上的分级。那功能上的分级，你可以从这个 CDR 的分数去分，它是0.5 CDR 1、CDR 2、CDR 3去分它是。轻度认知障碍、轻度失智、中度失智跟重度失智，那这样的分级，你就对这疾病的严重程度的判定会比较清楚。它就有整理类似这样的东西，让你可以去知道。啊，当然这个图是我后续有在修饰过的。那首先这是第一部分的部分，那再来就是治疗的部分，其实有一些内容你可以做参考，例如说它在疾病的部分，它可以做疾病的预防或疾病的治疗。那这边一样是衰弱症，那他会有一些建议说，哎，你应该去知道去控制哪些危险因子，或是需要知道的事情。那一样有这个 DynaMed 的 Level，让你可以去做参考，有文献可以给你做超连结，你有 details 可以让你看说这篇文献到底有哪些东西是重点。哦，那一样效果部分也有做这样的内容。哦，那另外是疾病组织的部分，那老人医学很强调这种就是叫做多药的处理，叫 BS criteria recommendation。那这个的话，它就有纳入这样这个 AGS 的 recommendation。像这边它就有参考 GRADE 的精神，所以它有 strong recommendation，它是 moderate 的 quality of evidence，它其实就是有纳入 GRADE 的精神。那它也会类似这样，如果它的 guideline 本身已经有 GRADE 的精神，它会把它纳进来。等于是说，如果它的参考 guideline 有 GRADE，它就会直接把 GRADE 的精神塞在这个内容里面，它就不会用它自己的 Dyna Label。那这样子其实，大部分的主流现在都是要用 grade 的状况下，你可以从这边直接得到 grade 资料，其实在临床上的效率是更高的。那我再像运动这边也是一样，还有类似这样的结构，其实是一样的内容。好，那 nutrition 也是老人医学很重视的一个东西，那这也是类似的结构。那你可以用这样的结构，很快找到你想要的资料。那
Guideline 这边我觉得它是设计最好的一个地方，就是它可以去把所有的 Guideline，包含这个是国际的，一个是美国的 Guideline，有哪些 Guideline，然后直接有超链接，让你可以像这边还有 PDF 可以直接下载，让你可以很快的从 Guideline 去看说，哎，你这些问题到底要怎么处理？有些时候从 Guideline 去解决这个临床病人的问题，其实是比较有所本的，大家也比较有把握。那它也提供像这种 review article，让你可以很快的去把这些相关的资讯做。讨论跟下载，我觉得这也是蛮好的一个设计。那这个病人卫教的部分，其实也是蛮多护理师可能会使用到的。这边有 PDF 档可以让你直接下载做使用，其实也是蛮好的一个东西。那对于老人医学的内容就会比较清楚。好，最后是这个评估这个治疗效果。那这边想跟大家讨论的第一件事情是，大家都知道问问题有这个 PICO 哦，PICO。那其实我自己觉得。PICO 里面最难定义的是这个 O，哦，最难定义是这个 O。O 如果大家有经验的话，常常会不知道要写什么。那当然，我们可以有定一些像重要指标、替代指标。那指标其实还有分，它是有跟没有的类别变相，跟它是数字的连续变相。哦，所以其实指标有很多种，你光定指标，你常常都会搞不清楚什么事情。为什么定指标很重要？其实是因为病人常常问我们这个问题，就是用这个治疗会不会比较好？那个是好这个东西，到底怎么去定义，其实是非常非常困难哦，非常非常困难哦。所以其实我们要想办法去找一个指标出来，让它这个好可以去概念化。这也是现在很强调的 GRADE 或者是 ETD Framework，它特别强调就是 outcome based 的一个评估。我们要把好的这件事情把它清楚定义，我们才知道说到底我们要怎么去处理这个问题哦。所以其实像指标部分，你可以把它简单分成替代指标跟重要指标。哦，那我一个一个跟大家说，像替代指标通常会是短期指标，它的目的主要是拿来做预测用的。比如说糖化血色素是一个短期指标，它可以预测长期的功能状态。那患者状况比较通常就是像死亡啊、住院率啊、花费等等的，它并发症的发作，它可以让你知道说到底这些预后是怎么样。那替代指标通常什么时候会被用？通常在临床试验会被用，因为它很快的，可能1年、3年就知道说这个治疗的结果怎么样。那通常观察性研究，真的世界资料才会有这种患者重要指标的内容。所以替代指标可以拿来帮我们预测未来，算准不准？那重要指标就要看它追踪过程是不是完整，然后让他知道说，哎，到底在患者在意的死亡这件事情，到底最后你这样处理之后，到底有没有帮助？那替代指标其实是比较难理解的，比如说 A1C 糖化血色素，其实你要跟病人讲，他才知道什么知道。可是如果像会不会死掉这种事情，其实病人是马上可以秒懂的哦。所以临床上，像糖化血色素、空腹血糖就是替代指标。那患者重要指标，像总体死亡率、住院花费，就是患者比较在意的事情。那其实理论上，outcome 应该要同时包含这两种。如果你在找这个好不好的这件事情的时候，那可是通常我刚刚讲的那一段，就是你通常不知道要设什么，你觉得很难理解，说到底我要怎么设好跟不好的这个事情。那 DataMate 其实有提供一个东西，我觉得也蛮好的，是它在这个 management 的地方，它通常会去写说我到底这个 care 的目标是什么。那像这边就有稍微写到衰弱的控制目标，就是希望去改善它的这个 frailty 的 status，不要让它变差。不过这个还是没有把它量化，有些指标其实有稍微把它量化，像这个 frailty 它是没有办法量化的，所以它就比较没有一个清楚的指标。不过有些范例是可以的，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像 MCI 这个是轻度认知障碍。如果你点到这个预后 prognosis 的地方，你可以点到这个 in this section，那其实就是会告诉大家哪些指标重要。第一个，认知功能的变化，或者是从 MCI 就是轻度认知障碍转成失智症的这个比例是他在意的。另外是死亡率跟其他 outcome，你可以从这个 prognosis 这个 section 去看到 outcome 我到底要怎么去做设定。那另外，失智症、阿兹海默症也是类似样的预后，你一样从这个预后这个地方去点 in this section，像 survival progression to cognitive and function decline，跟是不是最后有住到这个 nursing home，都是比较在意的指标。所以其实 PICO 里面这个 O，其实大家在写的时候常常会遇到问题。那我觉得从刺激资料库，不管 DataLake Update，你都可以找到这些指标，或者找一篇你觉得比较不错的问题去做。问 outcome 的设定，我觉得是蛮不错的一个内容。那我想跟大家分享一句，就是我自己的偶像，就是爱因斯坦分享一句话，他说这个问题的本身的界定比这个解决方案更重要。如果你可以把问题的 PICO 写清楚，
特别是那个 O，你可以把它写得很清楚的话，其实你可以很快的找到你想要找到的东西。那我必须跟大家分享啊，写这个 PICO 的这个 PICO 表啊，其实是一个动态的过程，你需要不断的去参考这种自己资料库、参考教科书、参考一些你已经知道的 guideline 的内容，去慢慢调整你的这个 PICO 表。很多人就是刚刚有看到，很多人是1到2年的。学习实证的人，你在写 PICO 表的时候，其实你会常常遇到说你不知道写什么的情况，特别是 C 跟 O，很多时候你不知道写什么，其实可能是你的功课还需要多做一点，才能知道说要写哪些东西。好，那所以今天快要讲完了，那这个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使用这个 Dynamics 的三个情境。其实我如果用 PICO 去做替代的话，其实就是疾病认识就是 P。那治疗处置可能它有个对照组，所以是 I 跟 C，那最后是 O。其实我觉得最难的还是 O 的这个设定，我到底怎么跟去设定这个 outcome 的内容这样子。好，那今天的演讲，如果你想要我今天的这个简报的内容，我很愿意跟大家分享，也请大家给我一些回馈，就关于今天的内容。那今天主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看似简单但不简单的高龄医学，我怎么用 Dynamics 来解决这个问题，帮它整理成三个重点。第一个是这个疾病的认识，我建议大家要找一个比较有知识结构的一个东西，例如说教科书或者是 Dynamics，我觉得它是比较有知识结构，你可以从每一个点去点出你想要的东西，因为它的结构是很完，就是几乎每一篇的文章结构都是很类似的，它可以方便让你很快找到，或者是顺便去复习一下前后的一些资讯的那种东西，我觉得是比较好的。那介入跟这个处置，我觉得他需要去考虑的一件事情是，治疗前问题永远是我们在意的。那它的证据等级、证据品质到底怎么样？其实是如果可以整理在资料库里面，我们可以更快去做应用。我觉得这是大家面设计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地方。那最后其实是我觉得问题界定最难的就是那个 outcome。那 outcome 其实它有设计一个还可以的。prognosis 的那个地方，其实你可以去做参考。不过有些内容还是没有办法做一个很清楚的 prognosis 的评估，其实是因为目前可能大家对于这个疾病本身或这个处置本身，到底未来怎么处理还不是很确定。好，那以上是我的分享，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目前好像还没有看到有提问的部分，还是我们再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好。那欢迎大家，有，哦，收到一个回馈说简报做得太美哦，谢谢。了。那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利用这个短暂的时间来提问。好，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如果您对于徐主任的简报有任何问题的话，欢迎您可以扫上面的这个 QR code，然后跟徐主任做一个交流或沟通。那我们在会议结束之后，也有一个简单的问卷，希望大家可以帮忙回答，然后让我们可以对未来还有3个场次的研讨会做一些改进哦。那像今天可能有一些人有稍微提到说，没有办法收到我们的确认信，导致于没有连结可以进来。那如果您已经有报名第二场，就是由我们基隆长庚邵时杰主任跟李秋伟医师所主持的一个场次，但是没有收到连结的话，也欢迎您随时跟我们联络。您可以输入 EBSCO 台湾 at EBSCO.com 来跟我们做联系哦。然后或者是您可以透过 Facebook 和 Line 联络我们，然后我们也会尽快再把链接发送给您。那我们今天的场次就到这里结束。那也欢迎您报名我们下一个在6月21号的场次，主题是原来 Dynamics 这么香，新手小白也能完成医学报告及论文发表。好，欢迎大家再次踊跃报名。那我们就下次见，谢谢，也谢谢徐主任精彩的分享。谢谢，谢谢医生，谢谢大家。